那咋的？让人点穴了？哎呀，又换个包，这家起范儿了，这是啊？咱俩干点买卖吧，进点猫罐头卖。你这天天换包，我也整不起呀！啊，7块钱一罐猫罐头，咱进80罐，78等于96。账上必须得记明白的，多少钱进，咱多少钱卖，能挣多少钱，算算啊。一般咱卖9块，80罐能挣多少钱？这是出，这是进，咱算一下啊。归零9乘以8等于6。8 6 12，这他妈啥玩意儿？没卖就赔了。哎呀，宝啊，不行，爸再找一个吧。往后日子咱俩咋过呀？你说3个诸葛亮咋也能顶个臭皮匠吧？啊，我瞅你咋好像乐我呢？